恶霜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，看在上帝的份上。你爬，你给我爬开！我不听，我不听。哦，该死的，你得相信我。宝贝儿，给我一个解释的机会。那你说清楚，这个娃儿是哪个？我发誓，我当时我只是调皮了，真的只是调皮呀、啊，你就原谅我吧。哦，上帝啊，我真的只是跟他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，讨论一下熊生哲学。你都没有跟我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，讨论熊生哲学。以后只跟你看雪、看星星、看月亮，讨论熊生哲学。我保证，双双不要走啊，思密达，你真的误会了。熊猫不都长一样吗？这个真的不是我。你当我是那些脸盲的人是吧？你可以侮辱我的智商，但是不能侮辱我的视力。哦不。